那不是燕儿姑娘吗？她好像有麻烦。天下间竟然有你这样的美人，我好兴奋呐！你右手食指齐长，可是修炼了绝户阴指。精通天下武学的美人果然名不虚传，连我的独门绝技绝户阴指都知道。你认得我？那是自然，我还知道你不会武功。美人，今日本大爷就让你快活一下。阁下还请自重。我可是嫖，你让我自重？什么人，干坏老子的好事？路见不平之人，找死。这就是大侠的绝招。要不是我昨晚闪到了腰，多行不义必自毙。小子，你给我等着。燕儿姑娘，你可曾受伤？多谢公子相救，燕儿无碍。可惜我学艺不精，还是让姑娘受惊了。公子不必客气。你的衣衫破了，似乎是方才被瓢划破的，没什么大不了的。请公子宽衣。啊？燕儿的意思是，可以为公子缝补衣衫。不用这么麻烦吧？去一件旧衣。还请公子不要推辞。好，好吧。公子，你的衣衫已经好了。公子，啊，什么？你的衣衫已经缝补好了。这么快？姑娘真是心灵手巧。公子谬赞了，若有闲暇可以到杭州湖心庄园做客。真美啊。衣服怎么又裂开了？这里应该就是湖心庄园了。公子，你怎么来了？正巧路过杭州，就来拜访一下燕儿的家。公子请进。你家可真漂亮。闲来无事，燕儿随意装饰的。公子见笑了。姑娘远离江湖纷扰，真让在下羡慕不已。公子仗剑天涯，行侠仗义，才是让人羡慕。在下受之有愧，受之有愧。今日燕儿偶然得到了一本古籍，公子可有兴趣一观？燕儿有请，在下自然。先看看这古籍吧。好。生来一介纸，死时三行书，参透生死道，天地任我图。这是何解？他的意思是，练武便如同这本书，初时什么都不会，日积月累，厚积薄发，一身万物，无敌天下。姑娘所言，在下闻所未闻，愿闻其详。你我未生，则天地未生；你我将死，则天地将死。莫非姑娘的意思是，真正的天地宇宙其实是在你我心中？不错，冥冥之中有道引领我们了解内心，了解天地宇宙。燕儿认真讨论武学的样子好美。公子为何这么看着我？太美了。公子。燕儿，对不起，是我梦郎了。我们继续研究武学吧。好的。咦，前面那人好像是大理公子。公子别来无恙，今日来此是要见燕儿姑娘吗？啊，正是。不知兄台来此又有何事？自然也是见燕儿姑娘了。
在下昨日偶然得了一株十八学士。什么？你也是来送茶花的？莫非公子也是？我精心培育了一株粉十八学士，特意送给嫣儿姑娘。倒是你的十八学士五颜六色的，就是个大杂烩嘛。要知道，不是随便一株开了十八朵花的茶花都叫十八学士。两位公子为何在门外争吵不休？嫣儿姑娘，你来得正好，你看，这是我们两个送你的茶花，你觉得哪个更好？花不分好坏，嫣儿都很喜欢。姑娘你不懂，我这可是茶花中的精品十八学士，他那个就是个大杂烩。古往今来，十八学士要么全红，要么全粉，哪有？公子说的这些，嫣儿并不是太懂。嫣儿觉得只要好看就可以了。再漂亮的花，也没有嫣儿姑娘美丽。嫣儿姑娘，既然你今日有客来访，我就先告辞了。你给我站住！公子这是何意？我问你，你可是对嫣儿姑娘有意？窈窕淑女，君子好逑，嫣儿娟丽无双，我心甚悦之。言语轻浮，大言不惭，我绝对不会把嫣儿姑娘交给你这种人。你我比斗一场，输了便不许再打他的主意。抱歉，嫣儿又不是货物，怎能用比斗？废话少说，请赐教。这就是大侠的绝招。就差一点我就赢了。承让。公子真是好悟性，身手比之前又精进许多。这多亏了姑娘这些时日的指点。嫣儿指点了许多人，却从未有如公子这般进步神速。姑娘谬赞了，他二人竟然聊得如此投机。嫣儿怎么来找我了？公子，嫣儿有一事相求。但说无妨，在下定然竭尽全力。嫣儿欲往大理一行，但路途遥远，公子能否？在下必定将姑娘安然送到大理。劳烦公子了。嫣儿姑娘，在下已经等候多时了。让公子久候了。姑娘能来，便是让在下等一辈子也无妨。公子说笑了，嫣儿此番前来特有所求。但说无妨，在下一定答应。嫣儿久闻公子家传的九脉剑气威力无穷，传言可在数里外取人首级，甚是好奇，可否让我一观秘籍？这怕是有些困难。公子不好了！何事如此惊慌？有人闯入山庄，意图抢夺九脉剑气秘籍，公子快回山庄吧。什么？我这就过去。我们也去帮忙吧。我敢打赌，你们不会把秘籍交出来的，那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。恶客临门，还敢如此狂吠，看招！公子，我来助你。又是你这小子坏了我的好事，这一次我绝对不会放过你。小心！嫣儿姑娘，可恨！好厉害的九脉剑气，名不虚传。哎呦，我敢打赌，再不走，我们就走不了了。可恶，嫣儿受伤颇重，必须要神医前辈的天王保心丹才能痊愈。还请公子照料几日，我去去便回。好，快去快回。你总算回来了。
燕儿如何了？没事吧？这几日我用内功压制伤势，并无恶化，这是天王保心丹，快让他服下。燕儿，感觉如何？还难受吗？劳公子挂心，燕儿有些无力，倒不感觉难受。为何如此莽撞？我也不知，当时想也没想遍。燕儿，罢了罢了。燕儿，这逍遥谷风景如何？风景秀丽，钟灵毓秀，真是名不虚传。还有更好的，先用这黑布遮住眼睛。怎么，逍遥谷还有这种规矩？不不不不不，只是想给燕儿一个惊喜罢了。燕儿别怕，我扶着你呢。嗯，公子，为何空气中有茶花的味道？来，我帮你解下黑布。哇，好美。这是喜欢吗？嗯。你的湖心庄园种的都是茶花，我想着如果逍遥谷也能用满山的茶花的话，你是否会因为喜欢这里而常来呢？说什么傻话？对不起，是我梦。只要公子在的地方，燕儿都喜欢。什么？燕儿，你说什么？只要你在的地方，我都喜欢。燕儿，我太高兴了，我。倩女将身嫁与。一生修。燕儿，我这招对不对？还可以，就是动作丑了点儿。你与燕儿心心相印，不知不觉在燕子坞常住了下来。你俩终日流连在演武堂，他拆解武学，你演练招式，一招一式情意绵绵，行云流水，含情脉脉。在这里你丢失了疲惫，只为他起舞；在这里，他忘却了时间，只为你注目。